庭前拜送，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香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，万病解却孽不残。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。福禄前缘亨利贞，诵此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佛经，功德利禄得贫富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亡化念，亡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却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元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佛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南古佛，10叩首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首。恭诵济公佛救世真经第2遍。济世群生造3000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运出，灾消劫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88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。得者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玄。应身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杨逢运到现存，青红运已隐，阳光普照道德阳。万般咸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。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私指点路一条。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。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与子离苦轮。260手衣，武器朝元一记挥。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，丈六金身照世间。济人醒世归依安，亲民善男女，经文勿拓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知，学至中庸病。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
台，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公，理政事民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？过误但改路善科。科成过后苦海淘，是龙及肱骨，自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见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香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，万病解却孽不残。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。福禄前缘亨利贞，诵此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亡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佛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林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雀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，10叩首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3灾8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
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清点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金尊，吾皇赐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刘淑萍。姓氏江美纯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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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谢谢美纯讲师，谢谢各位浅显大德，大家晚安。
感谢淑萍讲师导读，大家晚安。晚安，晚安，江老师晚安，刘讲师晚安，感恩哦。组长晚安，再见哦。感恩感恩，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啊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